OK，我们今天开始吧。2021年3月1日，你吃的什么？船麦、鸡胸、草菇、白菇、金枪鱼。你怎么锻炼身体的？冷20负，坚10站立。你睡眠怎么样？449，一半，白一。你学的最重要的一个观点是什么？把成绩都分给别人。你学的最有趣的一个细节是什么？美国市场上销售的鲜花大部分是从南美空运的。你觉得最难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想好谈判策略，快速做决策。你觉得最愧疚或生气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没有。你未来想做什么？思考团队文化协调的问题怎么搞？